新房入住不到1个月，看墙上被孩子画的乱七八糟，你用毛巾擦根本就擦不掉。今天我教你一个方法，不伤墙面不伤漆，轻松去除各种顽固性的污渍。把海绵魔力擦蘸水打湿，水不要太多。然后这张污渍直接擦。像这种塑料插排，上面这些污渍也是很难去除的。用这款魔力擦，它可以轻松的擦掉。像这款魔力擦可以轻松去除墙面上的各种顽固性污渍，像铅笔印、画笔印、手上的一些污渍、脚印不小心刺到墙上了，都可以用魔力擦轻松去除。有需要的可以点击我的头像，下面橱窗里面就有。在洗澡的时候发生触电，人是发不出任何声音的。为什么现在各大品牌的电热水器都不装这个漏保插头了？就是那个插头直接插在这个电板上。厂家给出的答复是因为热水器里边已经装了防电墙了，所以说这个漏电保护插头它就不需要再装了。这样厂家它就省掉了一个漏电保护插头的成本。如果说产能比较大，也是一笔可观的费用。但是咱们有没有想过，电热水器它是一款水电混合使用的电器，如果说只是简单的增加了一个内置的防电墙的功能，一旦产生漏电，它是不能保证100%的安全的。在洗澡的时候发生触电，人是发不出任何声音的。像这种事故每年都会发生，所以说咱们就检查一下，看家里的热水器上有没有内置防电墙的标识。如果说没有，咱们呢就可以在插头上去装一个这种外置的漏电保护装置。它有2种型号，一种是16安的，一种是10安的。那么咱们该怎么选择这个型号？看一下插头这里边，它有一个标识，这上面写的10安的，咱们就选择10安的就可以了。使用方法也非常简单，直接把它插在这个漏电保护器上，然后把漏电保护器再插在这个插排上面。像这种漏电保护插头市面上有很多，大部分都是30毫安、20毫安的检测电流，而这款漏电保护插头它的检测电流是10毫安，一旦产生漏电 0.1秒内就会急速断电。建议大家每个月检查一下这个漏电保护插头工作是否正常，就按一下这个复位开关，如果说能够断电说明正常的，如果说不能够断电，咱们就及时更换。这样再去洗澡的时候，有了防电墙和漏电保护插头的双重保护，是不是又多了一份安全保障？如果说您家里边还没有这种漏电保护插头的，一定要装上一个，或者说漏电保护插头用的时间比较久了，一定要换上这种新款的，灵敏度还是比较高的。有需要这款漏电保护插头的，可以点击我的头像，下面橱窗里面就有。冰箱下面有水，后面呢又结了一层厚厚的冰，一般都是冰箱这3个地方出了问题，咱们自己在家里边动动手就能把它修好。第一个原因就是温空气坏掉了。怎么检查温空气有没有问题？把温空气调到0档，然后咱们来到冰箱侧面，听一下看压缩机有没有工作。如果说调到0档了，压缩机还是在工作，说明这温空气就是坏掉了。因为温空气里面它有一个感温探头，它是控制压缩机什么时候工作，什么时候停止的。如果说温空气坏了，压缩机就会一直工作，持续的给冰箱制冷，后面就会出现结冰结霜的问题。现在就教大家怎么来更换这个温空气。第一步，先拔掉电源，上面有2个固定螺丝，把它拆掉。看一下，这个就是温空气，它这里边有一根温度探头，它就是检测咱们冰箱温度的。更换的时候也非常简单，咱们就在网上买一个同型号的，把它换上就可以了。就这几根线，把它拔掉，装个新的就可以了。新的换上去之后，这个温度探头一定要把它重新再塞进去。
咱们第二个需要检查的地方就是门上的门封条，如果门封条出现问题，密封不严，空气进入冰箱内部也是会出现结冰结霜的问题。咱们怎么检查门封条好坏？看一下啊，把门关上，不要关严，用手在下面轻微的碰一下，看像自吸门一样，它能自动吸住，说明门封条是没有问题的。如果说它吸不住，说明这个密封条就是密封不好了，咱们就要及时的更换。第三个也是最重要的一个地方，就是冰箱的排水口，咱们可以用一杯水倒进去，检查一下排水口是否通畅。如果说发现它堵塞了，咱们就把它疏通一下。咱们就找一个长度为1.5米的冰箱疏通器，前面带毛刷的这种，然后把这头给它塞到这个排水口里边，慢慢的往下疏通。疏通的时候，咱们可以配合着用注射器往里边打点热水，因为里边可能会有冰块杂质，不太好疏通。然后在这个疏通器和热水的作用下，它能把里边的杂质还有冰块都能够融化，然后通过这个水流到下面这个接水盒里边。最后咱们打开冰箱后盖，看一下这个小毛刷已经从这个下排水口出来了，说明这个排水口咱们已经疏通完毕了啊。然后拿下这个接水盒，这里边的水也是非常的脏，看一下，像冰箱里边的一些污水，它都是排到这里边的，也需要定期清理一下。像咱们家里边冰箱里边异味比较大，你找不到原因，就是里边的水太脏了，要把它及时清理一下就可以了。接水盒清理完毕之后，咱们按原路装回就可以了。这个接水盒建议大家每3-4个月清理一次就可以了。觉得视频对你有帮助，点赞支持一下。油烟机用久了，上面都是黏黏糊糊的，特别难清洗干净。这个时候咱们不用花钱找师傅上门全拆清洗，今天我教你个小妙招，自己在家就可以轻松搞定。首先第一步，咱们就烧一大锅开水，然后把油烟机打开，开到一个最低的档位，把这个高温水蒸气吸到油烟机内部里边去清洗咱们平时清洗不到的地方。这个过程大概需要20分钟左右。20分钟以后取下这个油盒，把上面这个滤网给它拆下来，然后用油污净把里边都喷上。油污净喷上去之后，咱们再烧一锅开水，这样在油污净和高温水蒸气的作用下，里边的油污都会化成这种油水流到下边。油杯上全部都喷上油污净，咱们刚才烧这锅开水也不要浪费，给它倒到这个水池里边，它配合油污净，这样去污效果更好。看一下清洗效果怎么样，是不是也是干干净净的？来，咱们看一下，我今天打扫卫生的时候戴这双手套，它这款手套上面是带有防滑功能的，有这个凸出来小颗粒，它不像一般的手套上面是比较光滑的，咱们在打扫这种重油污的时候就很滑。这一双呢，防滑技能特别好。第二就是我用的这个油污净，像我的话，平时打扫卫生用的都是这款净肤生的油污净，它去对付这些重油污去油效果特别好。最主要的话是价格不高，几块钱一瓶的价格，一瓶是500毫升的，刚好现在过年有活动，29.9块，到手到是5瓶，有需要的